詩篇第108篇，大衛的詩歌。神啊，我心堅定，我口原文作榮耀，要唱詩歌頌。琴瑟啊，你們當醒起，我自己要極早醒起。耶和華啊，我要在萬民中稱謝你，在列邦中歌頌你，因為你的慈愛大過諸天，你的誠實達到穹蒼。神啊，願你崇高過於諸天，願你的榮耀高過全地。求你應允我們，用右手拯救我們，好叫你所親愛的人得救。神已經指着他的聖潔說，或作應許我要歡樂，我要分開示劍，丈量疏割谷。基列是我的，瑪拿西是我的，以法蓮是護衛我頭的，猶大是我的杖，摩押是我的沐浴盆。我要向以東拋鞋，我必因聖非利士呼喊。誰能領我進堅固城？誰能引我到以東地？神啊，你不是丟棄了我們麼？神啊，你不和我們的軍兵同去麼？求你幫助我們攻擊敵人，因為人的幫助是枉然的。我們倚靠神，才得施展大能，因為踐踏我們敵人的就是他。